好了，我回去要变身了，拜拜。客人已经到家了，我觉得大家还是就是不能，影响秩序，所以说我们一群人就是准备去没有敌人的地方。好，那我要 cos 什么呢？敬请期待吧。先拆一个快递吧。我 cos 的这个东西，说句实话，我很少用的，但是我心里面一直有这个愿望。挠不下来，手开快递，帮不了一点。哇，这个是我要 cos 的是什么？我不敢说话。我要 cos 的是，就是。哈哈，救命啊！这头套也太那个了吧？但是呢，不好意思，我选择更改了头套。我今天上大家伙好吗？等待我321变装，变成什么样？没错，我就是蜘蛛侠。但是我的重点压根不是这个，你知道吗？最精髓的是我的头套，给你们看看我头套吧。接下来我将不会再是原一期，我将会是。扎上头发，我是不是就可以变成蜘蛛侠了？好，3、2、1，咻！戴头套，加油！出任务之前总是很狼狈的，大家就不要太那个了。咱们蜘蛛侠一点空间，蜘蛛侠变身完毕。哼，已经解锁了。我听见的万千赞就是蜘蛛侠。接下来请手动来一个变装，的退场音乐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